内有后学导读，恭送百孝经，天地重孝孝当先，一个孝字全家安，孝顺能生孝顺子，孝顺子弟必明贤，孝事人道第一步，孝子现世即为先，自古忠臣多孝子，君显贤臣举孝廉，尽心协力孝父母，孝道不独讲吃穿，孝道贵在心中孝，孝亲亲者莫回言，其夫人间不是孝，回心互孝天理还，诸事不顺因不孝，怎知孝能感动天，孝道贵顺无他妙，孝顺不分女共男，福禄皆由孝自得，天将孝子令远观，人人都可孝父母，孝敬父母如敬天，孝子口里有孝语，孝父面上带孝颜，公婆上边能尽孝，又若孝来又若贤，女德淑敏先学孝，三从四德孝在前，孝在乡党能亲近，孝在家中大小欢，孝子逢人就劝孝，孝化风俗人品端，生前孝子身价贵，死后孝子万古传，处世唯有孝力大，孝能感动地和天，孝经孝文把孝劝，孝父孝母孝祖先，父母生子原为孝，能孝就是好儿男，为人能把父母孝，下辈孝子照样还，堂上父母父亲孝，不孝就穷莫怨天，孝子面带太和下，入孝之地自然安，亲在因孝不知孝，亲始知孝后悔然，孝在心孝不在貌，孝贵实行不在言，孝子齐家全家乐，孝子治国万民安，五谷丰登皆因孝，一孝即是太平年，能孝不分贫和富，善体清心是孝然，兄弟和睦即为孝，忍让恶智把孝全，孝从难处见真孝，孝容满面成青年，父母双全正一孝，教师官寡亲领担，赶紧孝来光阴快，亲留我孝受由天，生前能孝方为孝，死后尽孝徒往难，孝顺传家孝事宝，孝性温和孝味甘，羊羔贵乳上知孝，乌鸦反哺孝亲廉，为人若是不知孝，父乳禽兽实可怜，百恨万善孝为首，当知孝自是根源，念佛行善也是孝，孝藏国力超九天，大哉孝夫大哉孝，孝以无穷孝无边，此天句句不离孝，离孝人伦颠倒颠，念得十遍千格孝，念得百遍万孝全，千遍万遍常常念，消灾免难百孝篇，恭送弥勒。